豪门正统在海天，原汁豪肉熬出鲜。感谢鲜豪鲜熬真材实料的海天蚝油冠名播出。感谢柠檬也能嚼着喝，只要3口就上头的优酸乳嚼柠檬联合赞助播出。春季换新不用愁，天猫新货啥都有。感谢承包你春季购物车的天猫赞助播出。本节目由重磅升级9维营养全覆盖的新一代飞鹤卓瑞奶粉赞助播出。打开微信搜索效果小程序，点击底部节目活动图标参与互动 ，call out 喜欢的演员上台咔咔。哎呀，谢谢张老师，你也能想到我。这一期啊，我跟你说，时间紧，任务重，一发下这活，我第一个想到你，太温暖了。你认识那么多朋友，帮着叫人呗。没问题啊，哥，您说还想请谁？演技派，大流量，CP 粉丝特别多，搞氛围的，最好再来一个上过春晚的，没问题。最后一个你不用管啊，我有熟的。你想其他的啊？哎，亮哥，哎，有个大活介绍给你，哎，啊，那确实没春晚那么大。哦，行，那你有空再联系吧啊。哎，圆圆啊，哎，我特别邀请你来一个节目，哎，已经被别人特别邀请过。那下个礼拜呢？下个月？下半年呢？行吧，祝你事业顺利。哎呀，这不是个好话呀！好不容易接个活，可不能慌。哎，有了。喂，哎，我这儿有个活啊，说这个希望找一个实力派的演员，第一时间我就想到你了，想找这个去年最火的 CP， 这不就马上想到你了吗？想找一个很能搞气氛的人，哎，就那种笑点很，不是，就是很好笑的艺人。对，我马上想到你了。是这样吗？我爱笑吗？我真的爱笑吗？特别适合。没有啦。哎，来吧啊！好啊。可真是0713真兄弟啊！行，你们这次给我安排啥角色？你来，你就本色出演就行了。啊，好，我骑着我的小摩托，马上就来。好嘞，啊，节目里等你啊。啊，顺便，过年都没拜年呢。哎呦，肥仔来了，大家好，我是两位老师，嘿，辛苦啊！哎，不辛苦。刚下了春晚就回家上节目，是累吧？哎，别走，不，你听我说，二位听我说，就我们这个节目啊，其实我一直在强调，应该有点新形式。对，所以你们两个这次来，完全就是不着急，救我们于水火。那当然，你当时是救我们的，张老师，对不对？有点听不清，要不然你在门口说，对，听不清啊，有点听不清，好，大概好，没事，别联系。有请主持人张绍刚。明人不说暗话，各位好，欢迎来到由鲜豪鲜熬的海天蚝油冠名播出的主咖和他的朋友们，我是主持人张绍刚，欢迎各位的光临。我们这个节目真的是有一个魔咒，我们叫主咖和他的朋友们，7期了，这是第7期，就1期有主咖，所以看到春晚上明星云集，你知道节目组眼睛都发亮，这个也想请，那个也想请，真请了啊！问过很多的大明星，拒绝的说辞完全一样。你们是个好节目，但我们不合适。我相信你们能找到更好的嘉宾。最后的结果就是一个嘉宾没请到，我们节目被发了好节目卡。这么好的节目啊，只剩3期了，朋友们，大家抓紧来吧，再不来节目都不一定有了。我们这期有一个主题叫谢谢你想到我。大家有没有发现，在娱乐圈有那么一群人啊，他们很边缘，
但是呢，有一副很常青的面孔。他们不是顶流，但是他们每个人都认识顶流。我们就是这个思路。其实我们本来想请他们更火的朋友，明白吧？联系他们是想顺藤摸瓜，结果瓜没来，来的全是藤，而且藤们还感谢我们。用一副对联来总结吧：上联谢谢你想到我，下联还好你愿意来，横批凑合录吧。真的，这就是我们现在的现状，不用抱太高的期待，朋友们。大过年的，大年初9录制，这个时候愿意来的，那咖能大？我只能保证啊，我们今天来的没有机器人。我一直在想这件事儿，我们的节目其实应该向春晚看齐，1年办一次。你看人家春晚1年办一次，所以大家都想去。如果春晚1年10期，我跟你说，那大家还想去，春晚都想去，理解。关键是想来这儿的会是谁呢？让我们掌声欢迎今天的嘉宾出场。有请对口白话兄弟徐浩伦和谭湘文。这是个什么东西呢？足球，不可不，砰砰砰，砰砰砰！你怎么光痛不死是为什么呀？因为喜剧不死。神经病吧，这是。让我们暂请2个东北兄弟小齐、高寒。这些天台，这些太阳是耀眼，但每颗星星也是独一无二的。恭喜小齐获得本场陶币，恭喜小齐获得本场陶币。我放弃了10票，让罗老师给我鞠个躬。恭喜高寒成为年度16名。接下来要登场的，既能说相声，也会脱口秀，骑着摩托看世界的德云社在逃人员，欢迎严鹤翔。现场的观众最气，这是相声的扭曲还是脱口秀的沦丧？他是永远的快乐宝贝，更是无可替代的实力唱将，欢迎何洁。既能抒情又能 rap， 反复再就业，技多不压身。欢迎快乐永远在线的苏醒，欢迎从国民弟弟华丽蜕变，如今是反派专业户的实力派演员于浩明。这位同学，你很可爱。再次掌声送给各位。掌声是表达节目组的一个客气啊。大年初9来这么个阵容，我跟你说，就这几个人，我觉得我平时组饭局摇的都比这个阵容强大。走。稍安勿躁，稍安勿躁，马上就有夸的啊！这些人到底为什么来？我们一起来看 VCR。民间一直有句传言，没有人会记得第2名，除非他一直是第2名。
本期我们就请到了一些以自己的方式让大家记住的第2名们：苏醒、俞灏明、何洁，都来自快男、超女，都很遗憾的没有拿到冠军。但你再一看冠军是谁，你就觉得也没有那么遗憾。3人也都算是多年的好友，但出道后却走上了不同的道。俞灏明做起了主持人，但因为太没存在感，你可能都不记得他曾经也和汪涵一起常驻主持过。后来他凭借《流星雨》中的死装男端木磊爆火。当时的他虽然没什么音乐代表作，但对听音乐却很有自己的坚持。可不可以不要在这里调暗比赛？这个东西吵到我的眼睛。我觉得用低于5.1杜比声道的音响听音乐，都是往耳朵里倒垃圾。帅的。而何洁则是到处拍广告，还好凭借一首《你一定要幸福》，让自己有了代表作，不然要一直待在洗发水包装上了。而苏醒呢，主要是忙着处理一些个人感情，凭借被媒体大肆渲染的感情事件，成功让自己被公司雪藏。如果有人肯多推我一下，给我一个平台和机会，我可能会很好。很快，3人都迎来了自己的伤痛期。俞灏明拍戏时被意外烧伤，暂时退圈；何洁专注恋爱，受着情伤，工作逐渐减少。而苏醒呢，喜欢砸电视，可能钱包挺受伤的。但之后，俞灏明浴火归来，专注表演事业，与疤痕和解，转型成实力派演员。何洁到处自荐，终于上了浪姐，事业一步步复苏。而苏醒在参加了《欢迎来到蘑菇屋》和《快乐再出发》之后，天降流量，一举翻红，和其他5个同样隐身多年的0713哥哥组成再就业男团。现在来看，3人的经历正好可以用3人的名字来概括：苏醒好命，灏明何洁，何洁苏醒。此外，苏醒还额外培养出喜剧人格，频频迷惑发言，还考了主持人证，扬言要取代何老师。我考主持人证，想取代的是不是啊？什么？是想站在何老师身边。一顿操作下来，终于让大家忘记了，其实他也是个 rapper。醒哥也是 rapper。如此直爽真性情，可能正如他在《夜空中最亮的星》里唱到的那句：拥有一颗透明的心灵。哎，苏醒哥，你能不能教教我怎么翻红？首先要翻红，你得红过啊。我倒是眼红过，我现在就天天娱乐圈喝点剩汤，我啥时候能吃上肉？那你得有好搭档啊！我也是有了一群好哥们儿才吃上肉的。我再找个搭档，我不成搞对口白话了，我就想自己吃。你信我，自己吃肉不香，你得有海天金标蚝油，肉类烹调好搭档，烤肉香，腌肉嫩。你就说有他在，你吃肉香不香吧？那不得香飞鞭子了？哥，还是你会找搭档啊？学吧啊！等你红了又过气了之后，就知道搭档的重要啊。最后来说说脱口秀的好朋友，著名脱口秀演员阎鹤祥。据考证，他曾经似乎是说过一阵相声，还有个搭档好像是叫郭麒麟吧，但因为年代过于久远，以及现在2人很少同台，所以这个事儿可能是阎鹤祥编的，也说不一定。当年为相声梦想转行的28岁的阎鹤祥和小自己14岁的德云社少班主郭麒麟组成固定搭档，持续深耕相声事业，祥林 CP 也逐渐深入人心。但后来郭麒麟参演电视剧《庆余年》爆火，彻底转型成影视演员，2人开始聚少离多，把舞台呢交给一个优秀的这个脱口秀的演员。谢谢。逼得阎鹤祥又是说脱口秀，这只需要一个人表演，我就喜欢这种一个人表演的舞台。又是演 sketch， 本来就是转行做的相声，现在连相声都做的转行了。拜您不工作所赐。可能为了找寻新出路，他还开始搞摩托旅行，去非洲运香蕉，在直播间吃螃蟹，写一本重复以前说过内容的，评分人数不到100的，封面是摩托加绿色，乍一看以为是王一博自传的书。可是鹤翔啊，你骑着摩托飞驰在南非大陆时，是否有想过，哪怕摩托再快，也追不上腾飞的麒麟了呢？本期的几位嘉宾，也许不是自己圈层最顶尖的，也许不是被第一时间想起的，但只要坚持不下桌，总有一天你就能做主咖这一桌。所以，究竟他们在桌上有怎样的感受，尽在本期主咖和他的朋友们。今天来的4位嘉宾啊，阎鹤祥、苏醒、俞灏明、何洁，看看他们的年龄。我觉得另外一个主题可能更适合，就叫今晚80后脱口秀。首先介绍第一位80后，阎鹤祥老师啊，来自德云社的脱口秀演员。重点提一句啊，朋友们，很有划时代的意义。
这是我们请到的第一个喜单的选手。早就该来。你说脱口秀整天和说唱在那块干仗有什么意思啊？对吧？脱口秀和单口喜剧互相干，那才带劲，是吧？两边都大气一点，格局放开，多串串门。要是选手不方便，主持人方便啊，对吧？你们想，要是两边的主持人都是庞博，那节目多好看呀！另外一位80后，苏醒，07年快乐男声的亚军，10年前来过我们的节目，那会儿不是特别快乐，因为太糊了。这次来好一点，比上次快乐一点，但是没有0713其他人快乐。他们那帮人就是谁红谁快乐。0713真的是不是很红？是吧？除了苏醒，其实我们还想邀请陈楚生、王铮亮、王栎鑫、张远、陆虎，都不来，最后只请到了偶尔和0713玩的俞灏明。灏明，你愿意来，首先我们特别的感谢你，其次呢，我觉得你也应该特别的感谢我们。你要感谢我们没有想到姚正。何洁上过好几次脱口秀节目，对吧？何洁，我一直认为何洁是最好的脱口秀观众。你看又这样。我说不好笑，何洁，就是这样，太喜欢笑了。我们本来想把他请来专门当观众，但是真的怕他笑2个小时，笑得特别累，所以一会儿我们就让他上台歇5分钟啊。他一会儿上台的时候，你们大家不要逗他笑啊。还有来自0731的徐浩伦和谭湘文。常识，0731是长沙的区号。我告诉你，人家这2位老师才是这期最大的明星，对不对？喂，哎呦喂，春晚的常客，上了1年又1年，总共2年。前几天人家2位老师刚2刷完春晚啊，所以非常感谢2位老师拨冗莅临啊。当然，他们今年在春晚的表现呢，也得到了个别东北观众的正面否定啊，说他俩口音听不清。今天我们特意请来了2位东北观众的代表啊，小齐和高寒。先说小齐啊，小齐来了多少次了，我都记不住了。大家看，今天范志毅没来。随着节目的进行，我现在严重怀疑，小齐代替范志毅成为了品牌挚友。来吧，让我们掌声有请新的范志毅，小齐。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好啊！谢谢啊，谢谢主持人赵老刚啊。这期嘉宾，你看阵容很像过年时候要见的亲戚，就是平时啊你想不起来，但是你想省点钱办事儿，你还得找他们。哎呀，比如说我尊敬的何洁，很久没听到您的名字了啊，我妈还给你投过票呢。是真的，是真的。
上次听到他的名字还是很久之前，我妈跟我说买的洗衣液和洁面乳。什么？哎呀，谢谢啊。苏醒，最不像 rapper 的 rapper， 他还学得像别的 rapper 一样，演唱会为自己的家乡放狠话，但别的 rapper 都是说家乡 hiphop 才是最 real 的 hiphop， 到他这儿西安胡辣汤才是真胡辣汤。不是你为胡辣汤争取啥呀？共情了，因为你们都糊了。太爱说话了，家境太好了，配得感太强，就每年都要发微博说：“哎呀，今年春晚彩排仍然没有通知到我，我只能跟全国人民保留我的才艺了。哥哥，求求你别再保留才艺了，销毁吧。”你的才艺大家都知道，夜空中最破的星，我祈祷拥有一颗透明的心灵。马年就得学马叫呗啊！我真的是就受不了，我感觉那个歌《逃跑计划》听了都得计划逃跑。什么歌啊那是？哎呀，但有跑得更远的今天啊，阎鹤祥。著名的双溪艺人，相声演员，摩托车手，很尊师重道。真的，他师傅郭德纲曾经说过，说每个相声演员都可以讲脱口秀，但脱口秀演员讲不了相声。他给实践了，他讲了脱口秀，真就讲不了相声了。知道吗？都逼着出书了，书名叫《把摩托车一扔，跳进那绿海》。我这一听，这是书名吗？我以为笔录呢。我当时在偷摩托车，警察来了，我摩托车一扔就跳进那绿海。不是谁都能出书吗？这么说，郭麒麟也出本书，把阎鹤祥一扔，走向那未来。哎呀，我以为他已经够不会起书名了，直到我知道俞灏明出过一本书，叫做《我是大明星》。哎呀，还是科幻题材啊！真的有，真的有，你们到后期可以查到。这本书还是跟王栎鑫一起出的。你知道副标题叫什么吗？叫《明王子与小胡胡》。你有年代感吗？明王子与小胡胡，这明王子是谁呀？朱棣呀。真的，但我挺感谢俞灏明的，因为他拍的《一起来看流星雨》治愈了在中专时的我，让我知道原来贵族大学的端木磊脑子也不好使啊。天天说胡话，那个名场面都给我气笑了，你知道，在天台上，端木磊跟楚雨荨说：“喂，可不可以不要在这里听 MP3？” 楚雨荨在那啊，我音量也不大呀。说你吵到我的眼睛了，吵到你的眼睛，怎么不戳瞎你的嘴巴呢？这不是纯找茬吗？哎，楚雨荨一点不生气，还在那啊，对不起，我一定是打扰到你了，一定是打扰，这么有把握？不，姑娘不，我急的，姑娘你不是打扰到他，你应该打他。真的，他还装呢，说我对不起，我只是有些
音乐洁癖。我觉得用非5.1杜比声道的设备听音乐，都是在往耳朵里倒垃圾。音乐洁癖，什么人会有音乐洁癖呀？你听过什么脏东西？现在这么害怕呀？苏醒的歌啊！哎，真的受不了。然后我当时把那个剧看完，我就感觉我的同学啊，个个都很聪明，会说人话。我就盯着他们，就算有人问我说：“小眼睛，你瞅啥呢？”说他能分得清小眼睛跟小嘴巴。我真的觉得爱丽斯顿商学院不如阜新市第2职业中专。刚才说到小眼睛，不得不提檀香文了。哎呀，我的兄弟俩今年又上春晚了，做兄弟真为你高兴啊！真嫉妒，他俩都火到檀香文可以单飞出专辑了。但朋友们放心，没飞起来啊！真的，他想单飞出专辑，他想上春晚。今天范志毅要没来，来的话就会说他们没有那个能力，知道吧？最新出的主打歌叫《至暗》 ，QQ 音乐点赞261个，我听了一遍还是261个，多了一个不喜欢。这么狠吗？真火呀！而且他俩就今天春晚上买菜那个节目了吗？真的，我真的要爆料他俩从来不买菜，天天点外卖。我写初稿的时候我想写白菜8块钱一斤，这是过日子人吗？我春晚缺这种题材，你找我呀！我真买菜，我知道白菜8毛5，韭菜2块0毛3，芹菜3块2毛2。就这嘴皮子都能说相声，蒸羊羔、烧鹿野、烧花鸭、烧雏鸡、烧子鹅，故意没说蒸熊掌，因为蒸熊掌犯法。我这意识，我不上春晚谁上春晚呢？啊！哎呀，真是的，这尤其你看人家0713，陈楚生把苏醒都带上春晚。你俩明年带我一个呗？什么我有用？因为我看你俩差评了，主要是东北人在说听不懂。你缺的不就是我这个东北翻译吗？真的，咱们仨搞一个群口白话，多好！我就给你们翻译，是吧？你比如演你们买菜那个多好啊！他说：“哎，可以讲价吗？不可以。”东北话就是我都给你得了呗。啊，有没有鲍鱼？你看我像鲍鱼不？虽然今天只有我跟高寒没有上过任何春晚，但是我俩有他们都没有的东西，潜力。不管是千里马还是潜力马，一直跑的就是好马。祝各位马年大吉！我是小齐，哎，拜拜拜拜。哎呀，一个春晚是眼红了多少人啊！真是，有必要那么嫉妒吗？小齐，老嫉妒了。我跟你说，你也找一搭档啊，你找高寒啊，你俩做一个组合啊，叫对口东北话兄弟啊，没准明年能上春晚，好不好？如果明年你上了春晚，我对你的态度马上就恭敬了起来。那我们不会再搭理你的。什么？我们上春晚的话不会再搭理你的。今天只会有7位朋友进行脱口秀表演，有一个人他在这努力表演，但是我不会让他出声。
下一位要上场的就是我非常非常喜欢的阎鹤祥，还在德云社啊，还在，而且今年参加了那个德云社的那个封箱演出啊，在台上看郭德纲和郭麒麟说相声啊。这2年呢，又是脱口秀，又是 sketch， 不仅跨行业，还跨平台，还跨过山和大海。有请每年在德云社工作20分钟的阎鹤祥。谢谢大家，我是阎鹤祥。特别开心啊！主咖还拿我当他的朋友，很惭愧，因为去年参加了对面的节目，两军交战不斩来使啊！没办法，一个没有搭档的人嘛，可不就是到处趴活嘛。这些年各种喜剧综艺都能看见我，我都成了喜剧舔狗了。这点就不如张老师，坚守在这儿，忠犬少刚。好话，好话，好话。作为资深留守明星的代表，我觉得这个场子我是非来不可。我觉得在场4位嘉宾也真是好脾气，明知道自个儿不是第一选择，还得谢谢你想起我。主题里还说什么虽然边缘，但是常青。你就直接说我们是绿叶不就完了吗？绿叶你就红不了，而且也不能黄，4季常青，随叫随到。所以我们在一起就是亚热带常绿阔叶林。有活啊，不好。哎，提起林子我就烦。这是想起我吗？这是想气我。我现在真的啊，每年到封箱的时候，我师傅才能想起我来。你那是想你儿子了。我现在回单位，为了想说相声，我得天天勾搭我师傅想儿子。我没事就带着橘子去看我师傅，而且搀着我师傅翻铁道，给我师傅锻炼的身体特别好，生了一2胎。我说那我不管，以后郭汾阳要长大了，捧哏还得是我。子承父业等不了了，我先来一个胸中地级。他们老说我啊，说我是进攻型捧哏，其实我多温和呀，我那顶多叫砸挂。我不像苏醒，他是啥都砸，砸完电视砸何洁，前些天连胡辣汤都砸上了，那真是你老家的正宗啊！喝完都给你晕碳了，胡言乱语啊！你们可以上苏醒的微博去看看，那真是梦到哪句说哪句。苏醒啊，你可醒醒吧！对了，赖我，你永远叫不醒一个苏醒的人啊！他跟何洁这2个活宝更厉害，是一个没头脑，一个不高兴。就是每次啊，苏醒这暴脾气，还老特想帮何洁这个傻大姐平事儿。而且那个事儿是越闹越大。苏醒真是一个能办大事儿的人。哎，俞灏明这得说一说了啊，本来比在座的都火，看不上再就业男团，咱也难怪嘛，人家是正经的07级应届爱豆，当年是一线爱豆，昙花一现爱豆，跟流星雨似的，歘就过去了。但人家俞灏明现在真的是正经的好演员了。但是上那个0713综艺的时候啊，他评价别人都是综艺咖，说自个儿是演员。我听这话我气就不打一处来。你知道多少人在这儿当综艺咖是因为搭档跑去当演员吗？这当演员有什么好啊？啊，就因为自个儿帅就忘了本了，就忘老本行了，就忘了老专业了，就忘了德云男团，不是就忘了快乐男生了吗？
对不起啊，我有点激动。徐浩伦和谭湘文，就你俩有搭档，就你俩闷得密，对，就你俩天下第一好，就你俩组团上春晚，哟哟哟！谁还没上过春晚啊？我今年还上了4秒钟呢。哎，但是风水轮流转，我今年当的是群演，所以在后台跟蔡明老师打招呼，人都不理我。后来一看，是因为忘充电了。谭湘文，你看着点徐浩伦吧。我看太小了。以我的经验啊，一对搭档，矮的帅的那个早晚先出事。谭湘文，你多留点神吧。这男人啊，有钱就变坏。你问他，他还不承认。他呀，可会装傻了。大家看得出来啊，确实有一点情绪。因为这2年呢，作为一个被迫独立的男性，我不得不做了很多新尝试。喜剧演员、作家、摩的师傅。最重要的一个改变是，我当爸爸了。当爸爸这事儿特别重要，因为这是我今年的一个新身份。我是结婚以后才生的啊，这没敢告诉苏醒啊。哎，关于我结婚这事儿，好多网友的话我也理解不了，说阎鹤祥一个骑摩托车环游世界的人，怎么能结婚生孩子呢？我骑摩托车也没骑个不孕不育呀。居然还有人威胁我说他敢结婚我就脱粉，哎，就长成我这样也有现役爱豆的待遇。我有时候我就不理解饭圈，就是喜欢一个人就不让他结婚，不让他生孩子，跟养一个宠物一样。这我真怕喜欢我的人过2年带我去做绝育。哎，确实这个时代对我们这些上了年纪的人啊，确实不太友好。我特别想努力赶上年轻人的步伐，但有些网络新名词我真是学不过来，尤其是那种4个字那种字母的缩写。他们现在管小齐这种叫 ADHD， 管张老师的行头叫 OOTD， 说我的 MBTI 是 INTP， 弄得我都有点 PTSD 了。我 YYDS 还没搞清楚呢，心理委员呢我不得劲儿。而且刷短视频我也刷不明白，什么夯爆了又拉完了，不是什么拉完了，俞灏明的小提琴啊。哎呀，我的团队让我你得拍这些小视频呐，你得跳抖舞，我真的是学不来，我把说学逗唱的功夫全都使上了，我都学杂了。baby， 我们的感情就像哈基米猫安白绿豆，哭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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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起大喊要爆啊！我跟我闺女说2句话啊，就是女儿，这个真是爸爸有了你以后接的第一个活儿。如果你长大以后看到这段表演，一定要知道爸爸真的是尽力了。焦虑的事儿真是没完没了，但是很奇妙，真有了家庭有了孩子呢，我一下就没有什么焦虑了，因为我终于不再孤独了。我之前一直觉得自个儿是一个特别孤独的人，其实我从小特别喜欢毛绒玩具，但是我不好意思买。每回去迪士尼跟我媳妇儿玩的时候，一旦分开了，我就觉得我特别像一个走散的孤寡老人。但是有了孩子以后就不一样了，每回再买这些毛绒玩具的时候，我会就跟他说，我说给我孩子买的。我把我买的所有这些玩偶毛绒玩具都绑在我那个环游世界的摩托车上，我那个车其实就是一个
迪士尼巡游的花车。我在全世界所有地方，一旦看到那种孤独的小孩，我都会送一个毛绒玩具给他，因为我觉得那个就是我自己。直到有一天，我闯荡喜剧圈的时候，我发现了一个在角落里的孤独的小男孩在看着我。这个怪小孩叫张兴超。我说兴超啊，你真应该跟我一样多出去转转。他听进去了，真出去转转，把我的摩托车买了。但摩托车交给他，我特别放心，因为哥们儿有忙就得帮，你就说帮帮不帮帮。这一年我突然明白了一个道理，就是焦虑啊，确实是焦虑不完的。我录了很多节目，也去了很多的地方，我发现其实林子大了，什么鸟都有。确实林子大了，我也不小了，应该走一条真正属于自个儿的路了。之前我谋旅的时候，其实是想寻找自己人生路的尽头，我想看看我的绝路究竟在哪儿。当我骑摩托车纵贯美洲，走到乌斯怀亚世界尽头的时候，当我把脚踏进太平洋的海水里的时候，我觉得人生的尽头也不过如此。但那时候我知道，只要我一回头，就是新的征程。所以我希望在座的被落下的焦虑的人们，都开着我的烂摩托去世界各地转一转。可惜我是去不了了，可惜我把车卖了。谢谢大家，我是阎鹤祥。哇，好多活啊！鹤翔这段太好了，太好了，我决定把这段在节目里面删掉。为啥呀？完整的删掉，把它留到脱友3，在脱友3完整的播出。我不管你来不来，我都播出。马上要上场的，来自春晚的徐浩伦、谭湘文。哎，看看，从春晚来的是不是不一样？咔咔没来呢，道具上来了，有没有样的啊？徐浩伦、谭湘文，大家一说漫才就知道，漫才里面一个是吐槽的，一个是装傻的，所以我本来以为今天是谭湘文一个人来，结果没想到俩人都来了，所以我非常好奇他们的呈现方式到底是什么。让我们有请对口吐槽兄弟徐浩伦、谭湘文。对口吐槽。大家好，我是徐浩伦。大家好，我是谭湘文。在这里祝大家马年大吉啊，大年初9，然后幸福长久。谢谢。马到成功。不用，不用办了啊！我们这个节目播出来3月14号了啊，已经播完了。那就是大年初26。算得好快了你啊！我的意思，你知道这个大年初26代表什么吗？什么嘞？就代表我们离上一次上春晚已经过去25天了。没有人问你啊。没有人问你，我是想表达一下这种喜悦嘛。喜欢了，喜欢过年啊，对，顺便上个春晚。谢谢大家，给大家拜年了。是从北京回来，那个味道有点重了，我是觉得啊，就喜欢过年嘛，喜欢过年，放假。我们喜欢这种朋友聚在一起的这种感觉啊，喜欢放松啊，对，聚会的感觉，玩游戏啦。我平时也玩游戏，你玩什么游戏呢？你玩过那种猜字游戏没有？猜字你的意思是？你想玩猜字游戏？对。如果没有猜错，我后面有个屏幕已经下来了。早就降下来了。好，早就降下来了。你想玩这个游戏？对。那我们就可以试一次。我来描述，你来猜。可以。好不好？好啊，我们试一下第一题。好，第一题。好，这个简单啊。在夜深人静的时候，想起他。好听了。对。想起谁？他是我是没有指向性这个东西，没有指向性这是歌歌，叫什么没？你一定要幸福，谢谢，没有祝福你的意思。
哦，不是马年祝福，不是我单纯祝福你。哦，不是祝福啊，对对对对。好，我给你一个提示，好吧？提示，05年超级女生。哦，我知道那个李宇春，不是，没那么火。周笔畅，没有那么火。张靓颖，没有那么火。那干嘛要来呢？这好，这太好。就不来，就没有节目上了。他那个，要不你再我给你提示啊，他的粉丝叫盒饭，我还小炒肉呢，我还点什么外卖来了？你在这里不喜欢点外卖，不喜欢点外卖，想自己做菜。我跟你说，买菜很难的，不信你找我买次菜，随便看随便看。四花。哎。你进了那个就出不来了，是吧？你是哦，那是荣耀嘛，毕竟是。我再提醒一下，我再提醒一下，最后的提醒了啊！你要说的稍微露骨一点，可以。05年的超级女生啊，在台上表演2个字，姓何，何炅不是何炅，他会来。哎呀，过，杨过，别猜了，我都过了，过了啊。下一个，这个是三个字。哎呀，咦，这是张三，对，这学历啥？准，可以。我们下一个。没办法，生理性的厌恶藏不住，知道吧？下一个啊，这个跟张老师一样。也当过主持人。俞灏明。不，他是一帮人嘛。那个算纯捧哏，知道吧？对。好，他是正儿八经主持人，当过主持人，而且当过说唱歌手。我知道，我的那个出过说唱专辑。对，我的这个对，但是他的歌完全没有人听。我知道。上过节目，我知道。哈哈草，什么哈哈草？是我还蛮喜欢哈哈草的嘞。哈曹的歌至少我们听啊，对不对？那个他有什么代表作没？一个歌手没有代表作的。我祈祷拥有一颗透明的心。都行。对，很棒，这个知道。好，这一题啊，好。这个是苏醒所在的团体。我知道，我在那个梅西粉丝后援。不对，完全不对啊！不是梅西，他喜欢梅西了。我知道那个西安胡辣汤后援会。不对，不跟他喜欢的没有关系。他不喜欢的那就是电视机黑粉俱乐部。不是，也不是他讨厌的，知道吧？他是砸电视的。他不是看见电视就砸啊！好了啊，我这么跟你说啊。他有活没活？他没活，他找了一帮没活的人。一起干活，有点像灵活就业的感觉。对他们那个男团叫再就业男团。我知道，我好像想起来没有？那个你打过车没有？打过车，你报过尾号没有？我00713。对了，下一个。这个很简单啊，郭麒麟的搭档。那个宋轶演过那个赘婿。不是。男的就是张若昀演过那个《庆余年》。不是，老一点。我知道，成龙演过《龙马精神》的。不是。我知道马，谁猜马了？马都出来了。我告诉你啊，他喜欢骑摩托车。马喜欢骑摩托车。他喜欢骑摩托车。哎呀，他的兴趣爱好骑摩托车，知道吧？都是他的那个小名叫做壮。上门回收旧手机那个壮。不是那个，是那个。我怎么跟你讲呢？他是捧哏，然后呢，他是正儿八经的嘞，以前说相声的。我们两个不是，他上过春晚，是我们两个呢。但是他不好笑，阎鹤祥啊。对。
下一题啊，好，这个啊，实力派演员，演过端木磊。端木磊，这长头发的男的，啊，情绪很多那种伤感，钢琴王子啊，可以不要在这里听 MP3 吗？吵到我。俞灏明，对，这个知道。你要光认梗不认人呢，你对，他那个梗好。好，下一个，好。哦，这个简单啊，我俩太不公平。他什么狗？no 你个鬼 no， 不是那个，晓得吧，大哥啊？不是，我们两个是什么嘛？人，精确一点，湖南人，不要这么精确啊。演个小没有的搭档，对，错不了。啊，这个好啊。海天金标蚝油，鲜浓入味，肉类烹调。好搭档，对。海天金标蚝油，我们都喜欢，全对啊。可以加点数。我来装他了啊。好，来。苏醒没有的，代表作。对。小齐，苏人。对了。高寒，路人。对了。还是高寒。觉得自己很幽默、很有文化，其实只会发牢骚的脱口秀演员。对了。我觉得用低于5.1杜比声道的音响听音乐，都是在往耳朵里面倒垃圾。对了。俞灏明看过2次的，流星雨。对了。何洁经历过2次的婚姻。对了。我们上过2次的春晚。对了。好，最后一题了啊！注意啊！这个名字听起来很霸气，但是里面其实完全没有这种东西的。主咖啊！不要乱说了，大哥呀！给大家。了不起，了不起，了不起！再次感谢2个人的表演，谢谢，给了我一个很好的一个启发，就是这种用猜词儿的这种方式进行吐槽，这是一种新的形式哈。就按照他们这个逻辑啊，主咖这个节目以后我们不用请嘉宾，多省钱，就他们俩，你俩就在这有一瓶猜呗。猜中哪个明星，人家不高兴，道歉呗。以后这节目就你俩上了，就这么定啊。柠檬的终极目标啊，是要成为柠檬精。错了，是要成为超好喝的优酸乳嚼柠檬。酸爽有料，上头，柠檬也能嚼着喝，只要3口就上头的优酸乳嚼柠檬。下一个马上要出场的俞灏明。大家看到灏明这些年拍了很多的戏，真的演得非常好，但是无论演什么都有人说像端木磊，这不公平。但是我换一个角度想，大家有没有想过啊？这个可能不是俞灏明，俞灏明在那个戏里啊被夺舍了。不信你们点开那个戏，你们再看一下，有没有可能剧里的是俞灏明，这个是端木磊？让我们有请端木磊扮演的俞灏明。明哥，时隔多年又回到了这个舞台上啊！大家好，我是俞灏明。今天呢，我看到苏醒，其实特别高兴。其实我也是0713的一员啊，对吧？最早的时候，哥几个也都来找过我，说：“哎，灏明啊，咱们一起做个节目呗，咱们哥几个一起再就业吧。”我心里面就想啊，我正在就业呢。我那一刻我心情很复杂，一方面呢，这是非常的欣慰，兄弟们第一时间想到了我，但同时我也意识到了，我可能是不火了，不然他们怎么不去问问张杰呢？
对吧？24、25年，苏醒他们连续2年登上了春晚的舞台，但没有想到啊，当初我对他们的爱搭不理，现在我高攀不起。装演。一首像你这样的朋友火遍全国，但是这首歌的歌词、作曲、原唱都是路虎啊。苏醒，你干了什么呢？提供灵感吗？路虎一看到你，我怎么会有像你这样的朋友？而且很多人问我，看到苏醒上春晚是什么样的感受？我心情当然很复杂了，就是既怕苏醒苦，又怕苏醒开猛虎，尤其怕苏醒靠路虎开上了猛虎啊！我认识苏醒这么多年啊，我其实挺了解他的。苏醒好胜心很强，其实内心当中特别想火。记得07年那会儿，他没有夺冠，心里面就非常不平衡，觉得自己错过了爆火的机会。还好，陈楚生站出来了，告诉他，冠军也不一定会火了。你看人家张杰，想要火还是得拿第4名，但是这个时候，何洁又站了出来，第4也不一定会火。但是快男之后呢，我确实火过了一阵儿，哇，那真是大火呀！光消防车就来了好几辆。当时我一直在热搜上，所以我现在不是不火了，我是不敢火。但是呢，这个苏醒啊，上热搜从来都不伤害自己的，只折磨别人。当年转发王艺兴的八卦，秒删上了热搜，紧接着道歉说自己手滑，哎，又上了一次热搜。你这手滑吗？我看你这脚滑了。但说到脚滑，何洁之前有1年之内走红地毯滑倒了2次，机场晕倒了1次，演唱会滑倒了1次，你看这脚多滑呀！我和何洁呢，其实并没有特别熟，像她3胎的消息，我都是在微博上刷到的。但是苏醒他们俩的关系很好，何洁3胎的消息呢，就是苏醒在微博上给曝光的。我其实挺羡慕他们俩这种关系的，2个人性格都大大咧咧的，很多网友说他们这叫活人感。活人感这个词啊，只有医生对我说过，哎，俞灏明还有救，他还有点活人感。再说到另外一个人，阎鹤祥，一个喜欢骑摩托车的相声演员，天天讲摩旅，我以为他骑了一辈子了，结果加起来一共也就几个月。那真是1年摩旅行，一生摩旅情啊，没完没了了。那几个月摩托车就是他最好的搭档了。结果呢，回国就把车给卖了。搭档啊，说扔就扔。不，你以为你是郭麒麟吗？还没完呢，其实你是摩托车。阎鹤祥其实内心非常强大的，去参加脱口秀比赛，搭档郭麒麟竟然是评委。他能够甘心当选手的，换我的话，我肯定做不到的。我想象了一下，如果之前因为养伤休整了2年，复出了之后，我再重新回到过去的这个选秀舞台上，结果发现评委是苏醒，那我宁愿一直昏迷，不要苏醒。不至于，不至于。所以今天的主题叫谢谢你想到我。前些年大家一想到我呢，就是段木磊，对吧？一开始我特别想摆脱这样的一个标签，后来我才意识到，很多观众是因为这样的一个标签认识我的，很多机会也因为这样的一个标签所带来的。于是我不再被标签束缚，
有时候在剧组聊天说，哎，他是北影的，哎，他是上戏的，然后大家问我，浩明，你是哪个学院的？我说，我是爱丽斯顿商学院的。哎，这位朋友，也很拽啊。所以后来我才明白，坦然接受过去才是真正的放下过去。如今我也有了更多的作品，对吧？像之前的《那年花开月正圆》，《大明风华》，之前热播的《太平年》大家在想到我的时候，不仅仅就是端木磊了。我今天终于可以说，我不是端木磊，我是爱丽斯顿优秀毕业生于浩明。谢谢大家，我是演员于浩明。说的特别好，除了结尾那句话，还优秀毕业生。你们那个学校一共也没毕业几个人吧？就我自己。马上要上场的高寒，